荣耀发财快报，大仙什么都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大仙。之前快报我们有提到，官方有意将射手战士化，站桩射手均提高了基础伤害，胡乱扫射一通都可以令敌人头皮发麻。那么射手纷纷成为了战士，战士们又该何去何从呢？这不，1月23号体验服更新，苏烈、赵云、杨戬这战士三兄弟啊，均获得了提升，尤其是长山赵子龙的更新最为致命。首先，新版赵云修复了出枪次数。以往赵云二技能伤害有13下有14下的 bug 被统一规定为4次。二技能破云之龙基础伤害为每段140，还附带60%的物理加成。一级的赵云基础攻击力都有200点左右，因此第一级二技能的伤害总量就高达1040。初期射手的血量基本都不过3000，这4枪下去再补个平 A， 出门敌人就比你少半管血，何其恐怖，何其变态。除此之外，赵云还额外获得了二技能命中小兵或野怪也可以回复生命值的效果，就算初期其血量恢复也不会少于200点，可谓是边路对线中又一个射手的天敌，消耗打不过，爆发吃不消，硬刚就是重，发育等死亡，射手苦也苦也啊。除此之外，肯定很多线友很好奇啊，玩边路赵云什么时候才是击杀脆皮的最理想时机呢？没错，经过大仙测试啊，赵云在边路携带斩杀的情况下，3级就可以完美击败敌方射手了。属性方面，3级的赵云一般都会有290点左右的攻击，同为3级的射手仅有3500点，不到3600的血量，此时击杀敌人仅需要1A2AAA 斩杀，也就是5下平 A 加12斩杀技能全中，便可以击杀任意3600血的脆皮了。到达4级，斩杀线更是可怕，大 A 1A2 斩杀，大招 AAA 二技能斩杀，大 A2EA 斩杀，只要大的准，想怎么杀就怎么杀。玩的多了，你就会发现这才是战士的快乐呀。看样子，现在官方想让每一个射手都像一个猛男一样，在面对面的打斗中更加的英勇。但今日射手成了猛男，昔日猛男如今都成了妖怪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接近尾声，快过年了，大仙也在这里给大家拜一个早年，新年新气象，希望每个仙友都能新年发大财。我是张大仙，我们明天再见。